夏天宿舍没空调风扇的大学生，你们就学过去整这个风扇炮，这可不是普通的风扇，在别人还在卷4档5档的时候，他直接给你整成100档无级调节，给你感受一下。我站在1米外的风力真的是超大，而且它长按就能开启中间的制冷模式，真的超真。把手这还有小屏幕，风力电量通通可以显示，而且还是自带大容量电池的。我5一出门用了1整天，还有40%多的电。平时你在家的时候，你可以放在桌子上，周末带出去玩啥的也特方便。过来人的经验了，这种风扇得早买，主打早买早享受。